这一箱一箱由小农所生产的酸叶采收以后，车来合作社，经过分类等初期加工到包装的步骤，一粒一粒上青红宝石，才准备来外销。另外，郭国文为了协助酸叶的产销平衡，第一波提早梅下金融企业向农会认购中小果达到5000箱。第二阶段则启动小农、青农甲合作社以及产销班，希望全面照顾果农，和在地甲农民拢相当甘配。即马上惊就是日本以后就是7月15日，因到7月15吼，7月15送礼，差不多拢到好，即礼拜是阁无问题，今日后礼拜开始，若日本无客吼，继续。就搁帮我，种事实啊，台北也无好啦，这农业也真惨啊。好佳在讲就咱委员要来推广这个企业论股这是真感谢这几档的事实真正透过郭委员甲咱这山区真正这山野农产品斗推动足济。尤其这几档来，咱的委员甚至讲山野咧推广，佫有一项啥物作用？水果嘛，就是咱的水嘛。伊伫咱遮山区的灌溉用水伊有若深深伫遮咧送经营合作社来到第3代农民阿青表示，南怀酸叶拢是外销日本、韩国为主的至少5成。今年透过立委协助，有企业大宗认购，互因做安心，而且1公斤外销价销已经会当上百。对我们来说，帮助是比较能，就是说不会有滞销这个问题，然后也能稳定市场的价格，也不会说太低或太高，算是比较平均这样。对对我们小农的话来讲是也能推广我们自己的品牌跟知名度，对，让更多人知道我们的东西，我们台南芒果的有多好吃多好这样。透过合作社持续控管品质，甲发展自有品牌，嘛服用酸叶来做国会外交的立委郭国文，对台南酸叶更加有信心。2阶段认购行销达到1万箱。第二波呢，碗萁花就开始了碗萁花部分呢，就较大个较侪，中大果比较多因为中大果比较多的一个很重要原因是后来比较有雨量了，但是呢，那个碗萁花部分呢的量呢也需要冲一下。量冲呢，价才会高那冲这个量呢，也会让农民的收入能够提高。那第二波的这一个企业媒合我个人的目标也是要超过这个5000箱。那基本上我那个认购的对象已经找到了。那现在我们就是找了，今天特别邀请，今天呢能够出售的对象包括合作社包括产销班，包括小农，包括青农。那这一波的这个媒合对象呢，以非农业系统、农会系统的为主了然后希望呢能够带动这一波的内销的冲刺，提高更高的一个价格。台南芒果送礼自用2相宜，台南芒果送礼自用享有席。台南新闻郭文吉采访报道。